对面塔吊帅哥同时用对讲机跟我说，听到我塔吊大臂前面有异响，老是有吱呀吱呀的声响，这必须要停止运行，把小车收回来，大臂摆放好，查看一下才行啊。我先用放大镜看看大臂尖有没有什么问题，我左看右看上看下看，还是看不到，被遮挡住了，看来还是要出去查看一下才行啊。我估计应该是滑轮缺油了，也有可能是滑轮里的轴承坏了，那问题就严重了，希望只是缺油而已，用黄油枪打些黄油就会好了。先去塔吊回转那里把安全带拿上来，安全措施一定要做好。有小伙伴会说前面有异响，你自己听不到吗？还是别人发现的？是因为我操作塔吊运转起来的时候，各个电机都有很大的噪音，而且我这个驾驶室的密封性还是能隔断一些声音的，所以我自己就没有听到。安全带已系好在腰间，手套戴上，出发去前面看看去，到底是小车上面的滑轮出问题了，还是大臂最前面的那个小滑轮的问题？双手抓牢扶稳，慢慢走，不着急，慢慢仔细检查一下，找问题出在哪里。我先好好的检查一下小车这里的滑轮，看着也没啥问题。刚刚我没过来之前，小车也前后走动了一下，也没有听到什么异响。以我看，发出异响的地方不在这里，那就是大臂最前面的那个滑轮嫌疑最大了。那就走到大臂最前面尖那里看看去。说去咱就去，出发，一步一步稳稳的，不能急。专业动作请小伙伴们不要模仿啊。从这里看下去还真的有些高呢。现在我的塔吊高度是80多米，向下看是有点怕呢。那我就只看脚的落点好了，不看下面就行了。忽然感觉这大臂真长呢，坐在驾驶室里没感觉它有多长，这一走在上面感觉到最前面好远啊。大家说会不会是大臂上的大螺丝松动了发出的声音啊？先把安全带挂好，我来用手摸摸查看一下。好像也没有松动，我忽然感觉眼前一黑，难道是我抬头的时候起猛了？我的妈呀！迅速抱住大臂，完了，这腿还不听使唤的抖了起来了呢。瞬间打消继续向前走的念头，我还是抓紧撤退吧。撤！我的妈嘞，这下真是完犊子了，丢人丢大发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